早上的6点半钟，看到下水库在从这个沼泽地里面就经过这个水沟啊，这些去调查鸟类。虽然说是辛苦的，在辛苦当中我们有定了乐趣，苦中有甜。我刘广慧，今年49岁了。参加这个驯服员呢，已经干了将近快30年了。因为我们当时又年轻，什么也不怕的。如果说是发现哪家不鸟了嘛，我们晚上的走村串户的去向他们宣传动员。像80几年的，你草海里面直升机都没得。啥直升机已经分群，在每个角度都能够看到直升机。近几年呢，都是这个每种鸟类这个繁殖的情况啊，这过程我都拍了收集起来。我拍的照片呢，有就是发在这个朋友圈里呢，让更多的人啊感觉到草海的变化。还有呢，就说是这些鸟类现在不能破坏它，不能伤害它。在草海里面还是有一定的快乐的，每天能够看到这些鸟类自由的飞翔啊，在巡视地看到它们跳个唱啊，这个心里面呢是舒畅的。现在是早上6点12，这样全是白色的霜，特别僵。太冷了，这太阳还不出来。今天还是有一些遗憾哈。遗憾没看到起日落。日落啊，日落。这没有等到日出，现在9点了，太阳应该是不会出来了。回去第一件事是做啥？睡觉。我以为你要去上厕所。